掌控女儿按着来，妈妈魔掌这样伸。比方说我女儿出门，她跟小曾很好，今天是跟小曾出去，我就来小曾的脸书啊滑滑看是不是你们才艺。你知道我都不敢做这件事情，因为他们都觉得很丢脸。我就把我身边一些年轻人艾玛就跟他们变很好的朋友，不需要去加她的 IG， 也不需要去猜她有没有脚状，因为这些人就会跟我讲。今晚8点东森综合32频道今晚开战吧。